视频可以开始了吗？9点了。可以的。好，各位点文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来恭诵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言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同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金陵天下陈世宪，闪散华尔见世人。五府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伏魔高一丈何足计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佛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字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诚然清净，无失杂念一尘显灵。二目首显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所提合同此派怀抱，经中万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劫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诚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故事明就通晓人情。剔除异端分别义利，禅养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上至玩人丧命，戒除意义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名满暗骗，狡诈托客欺哄迷蒙。比见弱小视钱入善，依附压贫地令治分。患者反审速勿怠慢，眼泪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师心里佛家一文。攀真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峻源难处下手，文恶庄容文道明聪。晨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气盛申诉，待人处事温良简恭。速成无习暗示无期，二六慎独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不分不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。不义而刚，有道而正，法笑白水一身洁清。
民不商察，直不进诈，大众自正，磊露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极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敬以修身。宜汤罪己，节纣罪人。不信易收，行无偏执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凡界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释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一经实践。国务但改，不有二心。载论人道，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敏德烘。曾子三省，克足悌齐。黄香谨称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行。夫足生损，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采衣怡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为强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被。兄有弟恭，亲有义坤。言事家信，告诫祖孙。留德后辈，家言义行。婆媳妯娌，妇德有事。鸡肠鸟肚，姑少不灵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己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中。人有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则明辨，清流鼎视。志同道合，艳丽道弘。今人城中，国有真祥。听罢承间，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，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精诚一心。德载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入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其言胆诚，不污德平。整歌带旦，精进不懈。扮言直谏，旁有未真。今时古业，今业古人。几世愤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鼎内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金。日夜朝朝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佛成精。天地品随，千古常在。星斗为尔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信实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节，首夫一臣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发。行北义利，一生大功。其伟气也，配义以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15困服，历19载。
汉爵手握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不辱使命，饮血吞占不昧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急功近瘁，只求田中。忠臣易守，令臣力取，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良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本。业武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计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，返乡逢中。宋末三绝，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果存。成人取义，去血正气，何勇千载，天祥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精工，合同印证，奈何以是独忠一心？风常仔细，八卦如会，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愿，大愿大行，真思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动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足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移，一欲殆尽。无隐则愤，无度则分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直，修己严厉，丝毫不果，念发言行。四切破戳，砥砺琢磨，四读八学，浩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贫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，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除诵，此经纯诚，必有感应。虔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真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不有半点亏欠诚心。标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易难成祥。真经孝行，转应改命。经传千秋，原则积沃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浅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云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忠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96乾坤，彼岸同登。亲在护肤，时叩首。一叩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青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
等待时至点神兵。银雷震开雾即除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义县，周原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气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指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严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逢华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夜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世卿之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将，保佑弥勒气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南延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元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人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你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王正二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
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旨昭阁采纳，圣旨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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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各位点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后学就导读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大家晚安。谢谢王副领任，很棒。感谢，也谢谢晚安，晚安，大家晚安，晚安。前贤们一起诵经哦，拜拜。感谢副连任慈悲啊，感恩副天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燃师慈悲。感谢啊，优秀的前贤慈悲。晚安，晚安，大家晚安喽。副连任各位组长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，优秀的前贤晚安喽。晚安。大老师晚安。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都晚安。曾组长晚安，晚安。大家都晚安了。